船舶海工行业焊接应用痛点很多，哪哪都痛。谈点船舶海工行业焊接方面的痛点。我们现场的线缆啊，经常的被砸断。据统计啊，有70%左右的故障啊，都是由于线缆被砸断所导致的停工。然后呢，传统的6、7星控制线又很难接，他们想修，要去找人，人呢不一定就立马在现场，所以呢，造成耽误他们的工作啊，很多都是计件的，对不对？一旦设备停工，对他们来说也是造成了很大的损失。去找人需要时间，维修需要时间，然后还很难接啊。一个是设备种类比较多，另外一个设备修理也比较困难啊，天气又比较炎热，现场环境又非常恶劣。第二个呢，焊工不好管理，很多焊工啊，你只要稍微说话重一点，语气重一点，他可能就撂挑不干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场那些焊工啊，有技术的工作非常好找。第三个呢，现场工艺管理难，很多人啊，他那个为了追求速度，经常把电流电压调到最大，不按我们的 WPS 工艺去进行一个焊接湿焊，所以呢，导致我们的一个焊接质量难以进行一个管控。我们麦格米特是如何解决船舶海工类焊接问题的？下次带您去现场一一解答。